现在网络视讯非常的方便，大家可以用视讯来沟通和上课。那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如何透过视讯来播放你的音乐和你的声音呢？现在我来示范一下。首先，你要有一个蓝牙耳麦，再来，你的蓝牙耳麦要把它接通，点选蓝牙装置，点选蓝牙装置，然后显示蓝牙和其他装置。蓝牙的耳机麦克风要已连线，假如没有连线，你要点选连线。蓝牙设定好以后，我们来设定音效。在喇叭的地方按右键，音效。音效点选录制，然后把立体声混音设为预设装置。那有的电脑没有立体声混音，因为电脑的主机板没有提供这个功能，也就没办法了。立体声混音，点选内容，接听的地方，聆听此装置要打勾，然后呢，透过此装置播放要点选耳机，因为这样你的立体装置播放了什么声音，你才可以透过耳机来听到声音。等级呢，可以调选一下，看你的声音大小。再来就是耳机、麦克风，点选内容，接听，聆听此装置，透过此装置播放要点选喇叭。为什么要点选喇叭呢？因为这样你的耳机麦克风才可以跑到立体混音装置，跑到网络的串流上。确定播放呢，喇叭这个地方可以点选等级小一点，然后耳机这个地方可以点选等级大声一点，确定。好，我们的设定已经完成，现在我们来听听一首音乐，试试看。我播放了一首音乐。现在播放音乐，你是否有听到呢？我们来看我们的音效，我们的喇叭有听到了，我的耳机也有听到了。它会透过立体声混音传到网络上去。好，我们的示范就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